本来找这个歌手，嗯，但是呢，因为这个我们歌是《西雅装鸟琴》嘛，嗯，已经努力联系过我三个好朋友，但是他们刚好就是这次各自都有工作，对了，已经尽力了，对了，对了。但是我们找到这个歌手呢，也是一个高颜值，对对，也是一个创作人，很会唱啊。反正《西雅装鸟琴》至少露露会来嘛，对，啊，这个算任务达成一半，嗯，啊，另外一半是谁呢？咱们去找找他吧。好。参过婚礼吗？我没有哎，我其实从来没唱过。是，真的吗？真的，好像没有被找过。对呀、啊，对对对。爸爸属于青春派。亚明哥有唱过婚礼吗？他应该就唱牛肉场。没有，没礼貌。哎，好歹你也讲，就是秀场，秀场，但是真的有可能哎，搞不好真的有，可能以前那个时代就是赚钱嘛，那秀场、牛肉场、工地秀，各位可能没想过，在这个90年代，连金城武都去过工地秀。你不要以为工地秀就是很怂的，你懂我意思吗？那时候大明星他展出得起，大家都愿意去啊。嗯，不要小看爸爸 ，OK， 就牛肉场，爸爸棒，爸爸什么都经历过，没错。来看看玉玺要经历什么？来这个。歌手不是歌手，婚礼们，新人，两位新人，抱歉，这个执行长起得有点早哈、他们选了一些歌啦，专属天使呀，有听过经典，对不对？首先的蔷薇，嘻哈装矫情破壁神曲、这个有台语，怎么了？对呀、啊，怎么了？我台语。没练凳哈，变弱哇哇！哎，你演那个什么《神之箱》没有讲台？有，就是从那个时候开始会听，是吗？我以前是连听都那等于从去年才开始会听，对，去年拍戏，我以前完全不会，所以目前这个人有难跳过。伯父自己也常听，但是偏嘻哈，就比较不是自己的，不是你的那个领域，有点弱的领域感觉。好好来了，你有没有哪一首你相对来讲啊？嗯，像你刚刚讲台语的可能比较不会，感觉这个两个先去掉，伯父也不行。那哪一首比较 OK？ 比较 OK 哦，比较熟啦。最熟的应该专属天使。对对啊，专属天使比较符合自己的。然后这两首是自己也常听了，但是还是对对不太会，对对对。好，我们看看新人给的是什么，看看你有没有如愿以偿的，不要唱到你不想唱的那几首。来了。哦，真的是伯父吗？不是，另外一首你怕伯母，我最怕伯母。还有没有？还有没有？你在拿迪、啊？还有没有？还有舅舅啊、哦，这么会拿迪赛哦。公而去公。不过确实也是你怕的那一首，嘻哈中的哇。但是露露也是其中一个原唱嘛。对啊，对，那所以露露会在。哦，对啊，你就一人分饰三角，还好啦。那我帮你伴舞。不行、啊，你怎么帮我伴舞？你是春风洋葱加那个建制，但是那个，这他怎么想都觉得自己不划算。春哥有整段都是台语的，春风啊，春风对，有吗？有那段吗？第二段，哇，沙中清修段，对那边我可能真的。我真的不会。贵州海雕。我那个副歌我可以练一下。洋葱。没有啦，我跟你讲，我们这边可以你先试试看、啊。直接来练嘛然后你来分看，你试看看春风。对对对。可不可以？好。错，你起码四个人里面来了一个撸。对对对对。不然你本来要一人分饰四角。对啊。我的爱情。哇，最熟的。我觉得他比较适合这个。他扮女装多漂亮啊！你忘记了吗？然后还是我演。九一那一套，你演三个人都我唱。好，这是下下策。如果我都没办法的话，下策，我就下下策要不要就全部我唱，去休息，好吧？来来来，来个屁！我们有很多工作任务的啊，其中一个唱歌，还会有别的哦，真的。我们先练歌好了，当天我再告诉你你要干什么。我们要练歌吗？我来，先唱唱看。哦，就布布来卡拉 OK 啊你。我音乐扩充大下，这砖头我上 hip hop。在这我是你的位置卡里吧。哎，我很好。我觉得我
觉得我们要开会。我要认真。那整串都是台语那个有点，我们开会有点。不好意思，你先不要听，先不要听。我觉得你一起可以吗？我觉得他不行。我觉得不行，要不要改叫王世贤？我觉得王世贤来。王世贤他比较贵，他比较贵。你帮我发一下王世贤好不好？他演你那个，他演你爸爸嘛。对，他演我爸爸。对啊，你帮我发一下王世贤。哎，你也在讨论？为什么你也在讨论？哎，我拜托你真的要练，我会、哦、我一定可以，我一定可以，当天一定可以。人家新人想要的歌，歌名怎么念？嘻哈，然后嘻哈等他停，我都落咖，等他。炖脚鸡啊，没有啦，哦，整咖，哦，整咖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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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他刚一度变山东腔了，对，我的牛都被你打死，我不会，我的牛都挑起来，我真的没有办法。好了，谢谢玉玺，加油，好，我会加油，我一定会，期待，加油，加油。你有觉得我们这样子孤男寡女共处一室，两张床会不会太遥远？不然我们把灯关一关。等一下，现在一大清早的，对，一大早的，对啊，就来这个。我觉得一大早的哈，我们要来一点 special。嘿，是，就是我们要发声练习。好，因为我们等一下唱歌嘛。对对对对。而如果要发声练习的话呢，我觉得要有一些。就是通过一些压力的测试，就是要真心的叫出来，嘿，就譬如说按摩按下去嘛，就会啊，这样子。好，那我来帮你按一按，这样好意思吗？你今天是请你来帮我一起唱啊？不会不会，是请我来帮你唱。对啊，所以就这样，因为也算是你请我帮忙唱，可是也算是我们节目请你帮我们唱。是，那不然我们就互相按，互相按吧。好，来来来来来，谁先？我跟你讲，你哪里要脱衣服吗？要去换纸内裤。哎，对对，允许我跟你讲，我跟你讲。因为哈，我们这婚礼歌手的另外一个主持人，他已经就是一个孩子的爸爸，是，我觉得我们不要输他，我们赶进度，我们赶进度，你就是在一次的意外演唱当中，让女主持人怀孕，产下一女，好，这样 OK 吗？那我们先去洗澡。哎，Open End 练习啦，好好好，好好好。怎么变成主持人来帮我按鼓？等一下，我们要攻守交换。好 ，OK。三楼，不知道有没有在练歌啊？哎，但也挺替他开心的哈，就是露露这么爱唱歌，然后终于到这一集有机会成为这个婚礼歌手，而且还唱的就是他的歌，非他莫属。310，哎，是可以，哎，我是。我不用去吃东西，那我们互相看看有没有开心。这个落地，可以在哪里啊？是真的在练歌吗？可以的，这样应该真的有开嗓了。也希望他多享受一下，太快破坏他们的好事啊！舍不得让他们再享受一下。哎，等一下，等一下，我出不来，你们，好，等一下电话哈，等一下电话哈。啊！快点，快点，快点，躲在那边。啊啊！在那边假装。董事长，因为我们不能输你。我们来镜头。我们决定今天在那边意外产下一女。是哦。好了好了，练得怎么样？练得怎么样？啊，我们刚是真的，我听到一些那种咿咿哎哎，然后感觉不是在唱歌的声音啊，你在干嘛？我们在开嗓，刚压在他身上，我们是帮他色情，对不起，打扰了。我觉得还是让你们在在想，哎呦，好热哦，你不觉得热吗？蛮热的，刚才穿衣服穿的比较急，认真的，人家结婚了，不，这个歌应该露露很熟啦，没有到那么，因为我还要唱春风的部分，随便考一段啊，骑铁马带你逛哪里？海边。海岸哦，完了。我三栋亲像大鸟，徛在要带你西海岸。这句，你是唱盘，我是什么？唱针。唱片。唱针吧。你是，
你是长板，我是长针，对啊，两个都没听完，两组会。好了好了，赶快练，赶快练，赶快练，我们真的要好好的。所以你确定要让我们练吗？对啊对啊，你们去练。那可能我们都要请大家都出去哦。哦，要清场清的那么彻底哦。对，因为我们要换纸内裤了。你做十八，对，彩排的啦。我们直接去现场。其实我真正的工作是只在这里接案，舒压的。对对对。好，那我们真的要去彩排，去现场唱就知道有没有练。哦 ，no， 好紧张哦。走走走走。你真的不加节吗？可以可以加吗？可以加。那焦哥等我一下，开玩笑的啦，我们你们一起要加节哦。那我们就是要下来吗？我觉得我们看气氛啊。好。答案揭晓，今天李玉玺要扮演的就是摄影师。你死定了，完蛋了！你会吗？你知道这是什么吗？摄影机。确定吗？那你会开吗？开关开了没？开了。你等一下真的要录一段哦，就是。所以我等一下手持吗？啊，不然。我们录影都很激动，因为有时候大家会动来动去，尤其他们是素人。你要对焦哦。对对对，那你要不要找个师傅先录一下？也可以。哪一位摄影师先？你们有谁愿意先暂停，然后教我一下？哎，他们都不愿意，大家都坚守岗位。你看，他好像会从湖泊里面出来，你喊一声摄影师啊，摄影师、啊、老师教练，你要诚心的说，摄影师啊，有谁愿意教教我吗？他就会浮出来了。有谁愿意教教我怎么用摄影机吗？摄影女神，摄影男神，男神也可以啊，是漂亮的女生啊，烦呢、欸，男生也可以啊，勉强。来了，有有有，你好你好你好，好烂哦，好烂哦，蹲超久的。你是不是一定要我们这样 cue 你？干嘛一开始不出来？教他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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这边就是基本的开关嘛，然后这边开关在这里啊。对对对对，开关开关都不知道。对，按如果录影的话，这边就按这个。对，你看一下大哥他们怎么弄。对，我研究一下他们。哦，可以吗？你可以把它拍成志玲吗？对，你也可以，你可以。没礼貌。会拍啊你，对，反正这样子看起来就是有专业吧，这样。主要是你要投入感情在拍。有专业吗？到底行不行啊？玉玺，我要提醒你，我要提醒你一件事情，因为其实像摄影师他们都很放感情拍，一旦放感情拍，他们其实很容易爱上我。啊？你看他，他动凡心了，对不对，炳哥？真的吗？是不是？这点我有信心。哎，他说他有信心，我有信心不会。可恶。好 ，OK， 请坐，请坐，请坐。好，待会让他再花一点时间去练习啦。可是还有问题，状况剧来了。嘿，待会呢，我跟执行长会送礼物给新人。嗯，送完之后呢，你要生气。你要假装生气，那你就要骂人。卡。对。嗯。哎，不好意思啊，小兵。小谁？我乱叫一个名字，我也不知道谁。小兵，小兵是谁？不错，很好。你们要给我一个名字。他叫，你要叫阿青，就刚刚那个老师。阿青。对，因为你怎么没电啊？你叫小 B， 他是不会出来的。阿青，怎么没电？没电好，就是没电，就没电。然后呢？你不好意思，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在干嘛？然后骂。对，就分裂，分裂，分裂，好不好？然后骂你们？可以啊，可以。骂我们，骂工作人员，不能骂新人。对，就是这样的原则。我们在道歉，这样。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我在干嘛？哎，这太多了嘛，这会被认出来，好不好？好，那就这么办啦。好，就先检查一下你刚刚的袋子，到底行不行？应该可以啊。很晃，太晃了啦！他这像拐姐综艺摔综艺摔的画面，整个画面都是综艺摔的 style 哎，综艺摔，你看他这不行哎。好了，我检讨一下。你放心啊，等一下新娘比这个漂亮很多。哎喂，Coco， 冰棒冰棒，恭喜恭喜！Beautiful 哎，谢谢你们。今天啊，天气也好，老天爷帮忙，俊男美女要结婚，老天都帮忙了。可是我们有礼物要送你们呢。哦，真的吗？没错，我们也有一件事情想麻烦你们两个。怎么了？那你先说好了，你有什么要求？待会可以请你们两个当我们的地戒人吗？哦，地戒指没问题啊，可以啊，是我们。
们的荣幸啊，证婚的时候是邀请你们，对，想请你们帮我们真的吗？可是有没有什么限制，年龄限制或是年龄已婚的可以吗？可以可以啊 ，OK， 我们很宽容啊，很宽容，都 OK 都 OK， 那我用个鱼竿这样甩过来哈，可以可以，要地界钓虾的概念，可以可以，好，那我们待会就帮你们做这个事儿，谢谢。除此之外呢，啊，明星婚顾公司都会为新人准备一个礼物，没错，因为我们知道呢，你们喜欢潜水，对，所以准备了一个这个，哎，很实用的哦，谢谢，拆开来看，拆开来看，拿来看，拿来看，就是你们潜水起来的时候的那种毛巾。毛巾衣，对，湿湿的时候哦，有时候太冷要保暖一下，它可以这个赶快擦干。现在要擦吗？来，怎么了？不好意思，不好意思，怎么了？阿俊，哦好，我没电了。好，不好意思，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吓我一跳，吓我一跳。电池是坏掉是不是？傻眼，而且它这个哎。而且它这台是因为它是主要的镜头，它没电不行，因为他们这个是特写，它那个没电不行 ，OK 吗？不好意思，不好意思，要再一次，什么东西再一次？送礼的部分再一次。送礼，好，不好意思，不好意思，不好意思。那他们要重演一遍吗？反应要重来是吧？对，可能要麻烦一下。好，不好意思，拍谁拍谁，不好意思，不好意思，不好意思。来，摄影师来 ，Q 来，三二，好。我们明星物公司都有个礼物要送给新人，没错，就是这个啊，针对你们的喜爱这样子，就是一个毛巾衣，耶，谢谢。你们潜水起来的时候 ，Enjoy Diving 就可以，真的是真的是去潜水店买，它上面写 Enjoy Diving， 对，我有看到这个，谢谢。哦，上岸的时候可能会冷啊，赶快披一个这样子，喜欢吗？喜欢，谢谢，待会马上穿。哥，哥谁？哎，又没电了。那我检查一下。傻眼，你不会再演一次吧？救命啊！不好意思，不好意思，焦哥，不好意思。麦孬啊！好呢，来来来，好来，五、四、三、二，好。哎，你们在交往过程有常看电影之类的，或者电视，就是坐在沙发追剧什么的？比较常去看电影。那你总看过我的少女时代吧？有，哎，有看过，喜欢吗？嗯，喜欢。好看吗？嗯。那你知道谁演的吗？有一个歌手叫李，哎，叫李。李玉玺，你知道吗？知道。啊，阿俊，电池。又在这里，还是我好紧张哦。欢迎玉玺。两位新人，有骗到哎，有骗到哎，成功了，成功了。你看他演到全身大流汗呢，骂人骂得好。我刚刚其实不太敢看你，因为我怕你生气。谁都敢看，就这个摄影师特别坏，对不对？很凶，而且就在旁边。对呀，皮皮就卖吼。哦，那我们刚刚看我紧张了，所以完全没有认出。真的好帅哦。哎，你这样虐过你老公了，怎么？没有没有没有，虐过他，然后看你玉玺说帅，好像不认识一样嘞，说奇怪哈。待会儿啊，我觉得玉玺演技非常好。待会儿我想再给你一个任务，你带着机器去访问亲友。亲友可能就是访问一下啊，亲友会认出来吗？我觉得，因为刚刚要不是因为他凶的话，其实我会多看他一下。你有闻到帅哥的味道，对不对？哎，不可能，等一下要结婚的人还在看帅哥。好，我们让他试试看。那你们俩先帮我们保密。好，可以，不用再骂人了。不用，不要，不要，不要，也可以，可以骂别人。也可以，如果丈母娘骂讲不好，你就骂他。不行啦，会不会祝福啊？可以啊，都很会啊，尽量发挥，真的可以，真的可以，真的可以吗？真的可以，真的可以，真的。我也蛮期待看到你骂他们。我是新郎，一起体会一下嘛。对啊，这对新郎真的很怪哎。好，希望待会我们的婚礼一切顺利，祝福两位，谢谢，恭喜棒棒。相爱了五年多，也一起走过了很多路上的颠簸，然后很高兴现在有这个机会，也很确定可以跟你一起面对未来，
属于我们的未来。那如果说我们之间的爱情就像一年四季来讲，我们在和煦的春天相遇，在夏天相爱，那在丰收的秋天我们举办了婚礼。哇！但我想告诉你，我会坚定的牵着你的手，一起走过未来的每个春夏秋冬。然后，谢谢有你，我爱你。哦。我不知道我老公准备那么多事情，我就简短几句话，但都是重点啦。之前我原本以为结婚对我来说还蛮遥远的，那我们今天就是准备要结婚了，那也很开心在我生命中遇到你，然后谢谢你每天都愿意听我分享每天的点点滴滴。对，那在未来日子里呢，我也会继续帮助你，然后成为你生活上的力助手。那未来就请多多指教喽。哇，谢谢。I look so young in every face and place I've gone.邀请到今天，你可以亲吻你的新娘了。来吧，来吧，来吧！我们爱情遇上了缘分，那我们在这里加油，继续下去。是我是我。下个名字的约定，一起携手，携手共度所有的甜蜜时光。我们再一次的用掌声来恭喜小两口。耶！不好意思，我们是那个婚礼歌手，方便做一下访问吗？那首先就是你们是男方还是女方的朋友呢？我是玉林的姐姐。哦，姐姐，听姐姐。然后，那今天看到妹妹结婚，心情怎么样？我很为她高兴，然后很舍不得。今天也是特别从台北到桃园。对对对对。哦，那很早起。对，坐公车来，然后爬山上来参加他们。真的没有迷路，没有迷路。迷路。OK， 那今天看到这个证婚的心情怎么样？开心啊，替他开心。你要开心。对，非常开心。那最后有没有什么话想要对新人说？祝福一下。就祝福对志田新婚愉快，然后长长久久一辈子幸福美满。对。里面有没有什么话要说？阿姨。没有。好，没有哈。谢谢，谢谢你们，谢谢，谢谢，谢谢。各位季田和玉林的亲友，大家午安，很荣幸来为大家服务这场婚礼，很开心。刚刚我们在外面也有见证小两口那个很可爱的证婚誓言交换，然后我们也递了戒指。但待会儿呢，我们正式的婚礼即将要开始，我们的新人还有双方主婚人已经在外面准备了。是的，目光请移向前方，看到门口，见证季田玉林的幸福乐章。首先要进场的是我们男方的主婚人，让我们欢迎帅气的季田爸爸，还有漂亮的季田妈妈，欢迎，掌声，恭喜！哇，好帅，好美，好幸福！妈妈好年轻哦。好的，接下来我们要继续把目光移向后方的大门。马上要欢迎到的是今天全宇宙最帅气的新郎官季田，还有最美丽的丈母娘玉林妈妈。欢迎新娘妈妈和新郎进场。季田今天看起来非常的帅哦，挽着妈妈一起来到了我们的红毯正中央。现在呢，要来迎接甜甜你今生的新娘，也就是未来的人生伴侣。欢迎新娘玉林 Betty 还有爸爸进场。
下来我们进行最重要的仪式。好，现在先请妈妈走到你宝贝女儿的旁边，新郎请先跟新娘的父母鞠躬，谢谢您把宝贝女儿养育得这么好，也成为你今生的新娘。谢谢，谢谢贝蒂爸爸，谢谢贝蒂妈妈。现在呢，我们要请玉玲先转身给妈妈一个大大的拥抱，谢谢谢妈妈的照顾，也给爸爸一个大大的拥抱，谢谢爸爸的养育之恩。接下来呢，我们就要请爸爸把玉玲的手牵起来，现在爸爸要把这双手交给纪田咯。纪田，爸爸就把玉玲交给你了。好，没问题。爸爸妈妈年纪大了，你们以后要相敬相爱，哦，有空多回来看看爸爸妈妈，哦，希望你们的小两口能够共创未来，哦，努力让家庭能够幸福美满，哦，玉玲就交给你了。谢谢爸爸，谢谢。我们请新郎新娘再给爸爸妈妈一个大大的鞠躬，谢谢。谢谢贝蒂爸贝蒂妈，也请主婚人转身入座。谢谢爸爸妈妈。接下来我们要再邀请宾客，再给我们的这对最可爱的新人一个大大的掌声，欢迎这对小夫妻，恭喜到台前来，好漂亮，好帅气。好，也请缓缓的走上舞台，准备进行到香槟塔的仪式。我其实在家都背得非常好的，我相信等一下表现会好的。再给我喝个水。接下来要进行一个很感人的仪式了，在每一场婚礼呢，我想主婚人也是非常感动的，所以我们在此再次的邀请，哎，你哭了，我听到擤鼻涕的声音啊，怎么这么突然？你刚刚有没有哪一个点特别感动啊？听到爸爸说话，爸爸刚刚叮咛了什么事情？爸爸讲很久，你说，刚刚大概可以透露一点点吗？一些重点。爸爸就说他年纪大了，然后就剩下小女儿这样子，对，然后他希望我也可以好好的照顾他，然后一起经营家庭，对，真的，啊，不止这样吧？啊，刚刚很久哎，爸爸语速比较慢，哦，语速比较慢，真会说话，很重要，要一个一个字讲清楚。好的，那现在就来欢迎这个林简府的双方主婚人上台，感动的时刻，来给爸爸妈妈拍拍手，恭喜我们这两组亲家。爸爸妈妈，谢谢你们把我带到这世上，然后从小栽培我，辛苦你们了。就是每次回家，就是看到你们白发跟细纹，就觉得很难过。对，我现在最大的愿望就是赶快可以成家立业，然后孝敬你们。对，所以虽然从今天起我要嫁人了，但我永远是那个最爱你们的小女儿。那谢谢你们栽培我那么多年，辛苦了，爸爸妈妈，我爱你们。啊，抱一下，抱一下。哎呦，怎么哭的？妈妈也哭了，爸爸更是，爸爸从第一个字开始哦，就啜泣了，这样很感动哈。好，辛苦了，真的是一定很不容易，很不舍了哈。生这样子一个小女儿，对对对，爸爸很棒哦，因为贝蒂嫁到一个很好的老公，那你不用担心他哈。我也是有一些话想跟我的爸妈说了，因为其实平常不太敢跟他们讲这些内心话，然后今天借着大家给我的勇气，让我好好的谢谢你们。当然再多的言语也很难表达我的感谢，
就是我平常其实不是一个很常打电话回家或是很常回家陪你们的孩子，然后有什么事情我其实常常都是藏在心里面，不管是好的不管是坏的，然后虽然我的出发点是不想让你们担心，但是你们总是会用你们的方法就是一直的守护在我身边，就像超人一样，就是每当我出包出错的时候，你们都是第一个来帮我解围的人，真的很谢谢你们。然后在你们身上我可以看到一对夫妻互相跟扶持成长，只是在你们身上我学习到很多，也谢谢你们的陪伴跟树立的榜样，然后这是我在这个家学到最宝贵的事情。今天我也找到愿意跟我一起共组家庭的玉玲，我们会好好的相亲相爱直到永远，谢谢你们。谢谢啊，好棒哦，好棒的两个家庭哦。哇，妈妈也是不小心在室内啊，好感动哦。恭喜，好，我们请主婚人先回座休息，谢谢。谢谢谢谢谢谢，哇，两位新人都蛮感性的，都不自觉的哽咽。你刚刚也有一点点了啊，是不是？对对对，平常不会讲这些话。对呀，因为理工科，趁一个机会哈，啊，手要牵好，手要牵好。对对。好，接下来要玩游戏了。两位的默契应该非常好。好，不行啊，啊，不行啊，那怎么办？更要考验一下。好，那这样我们也来，我们来 PK 好了。好，这边一对嘛，这边一对，那这边再找一对。好，好不好？那就一般一眼认出李玉玺的这位粉丝。哎，好啊，我们来玩一个游戏叫“快嫁给我”。快，谁叫你倒霉那么早就认出他？谁叫你要认出他来？我们掌声欢迎。我这么努力，来亲友代表，拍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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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请上。好，准备了哈，一个往左位，一个往右位哈，三十秒的时间，看哪一对夹得多，位的稳。预备，计时三十秒开始。好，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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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这很难呢，哎，露露这很难呢。其实我刚，哎，我以为很容易。哇，新郎先吃的，你要吃哦，要吃下去。你是不想喂我？哎，一次两遍，一次两遍。现在是二比一，二比一。哎，新娘很稳哎，二比二，二比二。最后十秒，十九，这边三遍了，三遍了，八七六，那边只有两遍。新娘暂时落后，新娘暂时落后。好，新娘因为落后，所以我们还有八分钟，还有八分钟，这个游戏还有八分钟的时间。好，新娘一直落后，我们现在还有一个小时的时间，你不要那么快啦。来来来，新娘，新娘，现在新娘暂时落后，落后一点点。这个客人非常不给面子，非常不给新娘哦。新娘追上，追上，有了有了。好，新娘两片一次给她塞到嘴巴里。然后现在新郎，现在塞到嘴巴里，塞到。好，比赛结束。好险，好险！恭喜新娘获胜。好，我们来检讨一下这个参赛者。你是多想赢新娘？你告诉我，你怎么那么卖力啊？你要干嘛？因为我新郎太帅了，我想要喂他。哈，你的新郎？我已经变新郎了。这是他可以，他结婚了没有？他要不要问表哥？没有没有。他还没有结婚，但男朋友在那边。我不知道怎么主持。对，他就说觉得他是他的新郎，很想喂他。哎，你男朋友在老卡。好了好了，不好意思了哈，就玩一下玩一下。好，那我们送他个什么礼物呢？我们让他跟拍个照好不好？李玉玺和。你男朋友在台下，他很火，还是我们一起啊？跟新郎新娘好不好？不是他没有，他是没有想要跟我们呢。好，你们两个拍一张，好，喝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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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看他这么卖力的份上，但起码要跟新郎新娘嘛，对啦，对不对？新郎新娘哈，请看前方，这边这边，一二，来两对哈，两对开心哈，哈哈哈哈。恭喜恭喜，谢谢你玩得很棒啊！玩游戏就是要像他这样子，谢谢谢谢。好，赶快回去交代一下，你赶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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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我们再来玩一个好吧？小小的，好，太好玩了。还有哈，会怕哈。好，我们接下来是要跟家人玩游戏。这个游戏呢，我们要来看看哈，谁比较了解纪田。所以呢，现在会有两个女人之间的战争。谁了解甜甜呢？一个是妈妈，一个是老婆。我们欢迎妈妈再次上台，纪田妈。哇，气质出众。
默契大考验，马露露会出题，请你们立刻举牌，答案到底是 A 还是 B， 是妈妈了解儿子还是太太了解老公呢？好，预备，好，我们来问第一题，应该是很简单的哦。Hello. 请问一下妈妈还有玉林后，请问一下季田他怕吃哪一种水果？ A 柿子，B 凤梨。新郎怕吃 A 释迦 B 凤梨，请举牌。 A 还是 B？ 来秀出来。玉林动作超快，哎，胳膊往外弯啊，妈妈养你那么大。哎，你什么时候吃释迦过啊？他从来没有吃释迦嘛，因为他怕嘛。对啊，所以你举 A 嘛，可是他却说是凤梨。哦，可能去新竹改的。你现在先解释一下，是这样子吗？妈妈觉得你是从来不吃释迦的呀。哦，不吃跟怕吃是不一样的。哦，哎，有道理。他只是不喜欢吃，但他不怕。哎，对。但是我爱吃凤梨酥。哎，不一样哦。不吃凤梨，但是吃凤梨酥。哦，了解了解。就是说你怕晒太阳，但你敢吃太阳饼。哦，喂，这差很多吧？下一题，下一题。好哦，这个题目，请问一下，农历新年又到了，新郎应该要准备几位数的红包给爸妈呢？那新娘要一起包哦。对，一起包嘛。A 一家人，个十百千万五位数。五位数的吗？还是 B？看你的心意啦。好，我是不是要包多少？这对新人要包多少给妈妈？三二一，请举牌，直接五位数还是看心意？来 A 或 B？ 看心意啦。好，新娘决定要包五位数，真的赚钱不容易，妈妈体贴。你现在是在嫌媳妇吗？没有没有没有，我是的意思说包给我们都是看心意，就不用一定要五位数，其实六位数也可以，房子也哎对啊，房子也可以。哎，妈妈，农历新年娘呢？哎，其实看心意更恐怖了，看心意就没有一个准则嘛，对不对？六位数房子、车子东中来，来媳妇你说说啊。我们家习惯都是五位数起跳包的。哦，起跳，他讲话都在发抖。当然、啊，对，哎呦，反而是这个看心意的。哎，这边在叫俊儿子，哎，他略过我去说，听到没有？到底怎么了？平常儿子都不这么孝顺是吧？有啦，心意都有到，真的。为什么这句话？你这样讲心意，我就更好奇了。该不会就一盒凤梨酥就打发了吧？不会啦，那个我记得有一年我生日的时候，他用一个那个珍珠板，爱心珍珠板贴满我所有过去活动的照片，然后就每一个照片上面都写文字，然后最后写妈妈我爱你这样子，放到现在没有第二张。原来是后面，对呀、啊，怎么只人生就做这么一张啊？今天的婚礼应该可以做很多张了。但是说实在的啦，这个包多少真的不重要，对不对？那个心意比较重要。对对。啊，这个心不安暖，你讲功能。哦，昨天我在 Facebook po 了一篇啊，我说感谢季田的努力啊，然后终于呢生日送大礼啊，因为我爸爸三兄弟嘛，然后我上面有四个哥哥，我是最小的，我又生了两个儿子，所以一看我就像女汉子。终于迎来了一个公主给我，所以我在这边跟所有的亲朋好友讲一下，今天你们是在见证我家多了一个女儿，这样子我一定会把她当公主捧在心上，谢谢。开心了哈，终于有一个女儿嫁过来，又多一个妈妈哈，婆婆一定很疼你的，谢谢妈妈，谢谢妈妈。好，请入座，妈妈可以回座啊，谢谢谢谢。见证婚姻起点，大咖现场祝福，婚礼歌手要带给大家满满的幸福感，赶快订阅我们的频道，开启幸福的小铃铛哦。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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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